家用电焊机焊气化取暖乳焊出来的效果到底咋样？今天罗老板现场操作，咱实打实的展示。你听听这焊接的声音，呲冒火，焊劲十足。4毫米厚的钢板，烧红焊透，一根焊条一下刺到底儿，悄悄焊打，咱看效果。焊缝平平展展的，结结实实的，这都是咱的电焊机好用的实力证明。你别看它体积小，家里头啥坏了修修补补，那都是张皮吃豆叶，小菜一碟。